欢迎来到动物医院339号，我是卢医师，我是马格。今天是成为你的避风港单元，在这个单元我们会跟大家分享毛孩常见疾病和居家照护的相关知识，邀请你和我们一起在医院、在家中为毛孩打造安全的避风港。来到新传的毛孩进到诊间后的第一个诊疗项目就是听诊，透过听诊找出心杂音，便可初步诊断出宝贝的心脏是否有异状。但是难道没有心杂音就没有心脏病了吗？今天这一集就来让大家认识没有心杂音的心脏病。嗨，大家再一次一周过去又再见面啦。对，这周忙碌吗？我只觉得很热，很热大家应该也是吧？这天真的太热了，真的是超级无敌霹雳热。对啊，然后到下午就下大雨，对，天气是有凉一些，对啊，然后觉得有时候约那个下午来看诊的饲主都很担心他们的安危哦，因为上班的时候，对啊，而且昨天我们家那边还淹水，然后下到淹水哦，对啊，好扯，但是靠山区那里还好，离我家有点距离 ，OK， 对，然后那我同事就在滑手机滑一滑，然后就拍我，你家那边淹水，然后就给我看，我说真的耶，我知道是哪里。为什么要划船回家？对，但还好，就发现那个距离离我家有点那个，还有点远，这就还好。对，所以因为我们刚好我们是三点交班，所以这几天都是3点的时候是最大的，不管是要来上班的很难，然后下班，像我通常是早班，所以我下班的时候也是很挣扎，到底我要回家还是要再等一下？因为有时候等一下雨就没了。对，然后通常我也是那时候要去接小朋友，所以这也是就很挣扎，每次都接的时候都要下雨，很烦。可是这时候暑假还要再接小朋友？有啊，暑假那个幼儿园没有暑假，还是可以继续上学的，对不对？辛苦的幼儿园老师，鬼门就给他关起来，这样。幼儿园没有鬼门不开，对，可以继续。原来如此，对，好啦，真是辛苦了。好，因为我们今天这一集，我觉得也是蛮有趣的一个部分啦。对，因为我们每一次之前就有最早避风港的时候就有提过嘛，就是我们来到新传检查的一个最基本的步骤，就是一定医生就会来做一件事情，就是听他们的心杂音的状况。应该是说大家对心脏科医生，或者说对医生的刻板印象，就是挂了一个听诊器在脖子上面，对，那不是个装饰，不是个道具。每次那个演医生要拍照，一定要有听诊器。对，然后我觉得听诊器对它确实，所以它存在非常非常久，它是一个很古老的检查工具，对，但是确实我们现在还是每一天都在使用它，对，不会因为它很古老我们就放弃它。今天就是想要来聊一聊，到底医生是在听什么？对，真的，因为有的时候就你们会突然陷入一个，跟刚才在讲话，然后突然你们就陷入一个迷思，就是一个很安静的状态，然后想说，为什么你都没有反应？就发现你们在听，在听诊，对，听诊真的是要专注，对啊，有些时候有时候像我都会跟那住院医师讲说，听诊的时候真的要专心。很多时候医生你都有经历过，你有把听诊器放上去听，但是其实你没有在听，然后你就听完了，然后你也不知道你在听什么。刚那一段就是一个已经习惯的动作，你懂吗？就是进来已经一个 routine 的，就是像你可能骑机车回家，你过几个红绿灯，你停几个，你有时候不知道。你就回到家的那种感觉，就因为太习惯了，就每次就听，然后一来就是听，然后我就说，就听了，嘣嘣嘣在跳，然后可能就结束了。但是如果你没有真的用心去听的时候，有些时候你确实是会忽略掉一些东西，对，所以真的听诊的时候要很专注，就不能听一听就飞out这样子。对，有时候听一听在想说等一下要做什么检查，然后等一下要干嘛，对，等一下晚餐吃什么，不能陷入这样的沉思，你就会飞到，你就没有在听了。对，所以听诊是真的需要，所以我们通常是建议听诊要找一个那个好的地点跟空间，就譬如像是安静的诊间，就是比较适合你可以专注的听。对，没错，对，因为它其实不怎么容易听呢。其实对啊，我会觉得它虽然是一个好像很基础的检查，但我觉得它不是一个很好学的检查。因为像可能超音波啊、X 光啊，就是可能可以别人就是看着你、带着你扫，或是带着你去读。但听诊就是一个很个人的事情。对，因为它就是
对像一个耳机就塞着啊，对，耳朵就塞在那边，然后你就自己听。然后但像我们医院我们有买一个那种双头龙，就是对，就是两个人可以一起听耳机，那个是有点像教学用的，但是其实它的那个头也没有到，它就是比较大的头，没有像我们平常最常用的那个小小的给听小狗用的，所以它其实没有那么好听小狗。所以其实要练习或是学习怎么听诊那件事情，其实我觉得是不容易的。对，但这个可能通常也是我们给实习生跟住院医师的第一个功课。对，那当然我觉得最好就是你听完之后有比你有经验的医生可以去帮你确认你听到的是不是你想象的这样子的。对，就等于就是要一个人听完再另外一个听。所以这边在新传应该有来看病的事主会很常看到，或者有发现我们怎么一个人听完又另外一个人在听，这就是一方面是学习，然后一方面也是确认，对，就是说听诊的这个结果。对，因为我觉得这就是需要手把手的带领跟训练了，要经验累积啦，要经验累积，真的。那会不会有事主看你们一直在听，他以后会也想听你们到底在听什么？有些就会想说，我可以听一下吗？对，或者说有些时候听很久之后就很担心，想怎么听这么久？就平常不是听一下就结束，你听多久是有很大的问题吗？什么的？对，他会跟你讲什么吗？好想知道。对，有些就会听完就会马上问，对啊。但是其实你们也只是在找一些那个蛛丝马迹。对，有些时候是因为要听，想说听听看，听久一点，看有没有什么心律不整啊，或者什么的。然后直接听久了确定没有，那就好。对，所以不一定说听得久就一定是有问题啊。对，只是要确认啦。对，要确认。对，好哦。那讲了那么久，就是我们在听这些东西，就是在听他们的心杂音嘛，对不对？对。那鲁医师，请问他到底我们先一开始，现在可能有经验的事应该都知道，但是我们还是先科普一下，到底什么是心杂音好了。对，就是听诊，其实对心杂音，我觉得算是一个很重要。但除了心杂音以外，我们还有听很多还有听其他的，像是心跳、次数啊，规不规律。但是心杂音确实是我们门诊上很重要的一个听诊的重点，因为像在很多的大部分的心脏病，对，但我们今天会聊到那些少部分，但大部分的心脏病其实都会有心杂音。那心杂音会出现，就是因为心脏有一些不正常的血流，不管是说心脏破了一个洞啊，或者说瓣膜关不紧啊，它就是有一些不正常。正常的心脏的血流就是应该是一个单向道，就从心房流到心室，再流出去主动脉或肺动脉，就是一个顺向的一个循环，对，它有一个规律的。但是如果中间心脏哪里破了个洞，哪里有一些逆流反流，它就会让这个循环的流向不一样。那些扰流其实就会导致一些不同的心脏的声音。对，因为正常心脏的声音只会有瓣膜关闭的时候血液撞击到瓣膜的声音，但是如果有一些其他的这些扰流的话，它就会造成心脏的杂音。所以听到心杂音通常就代表说 something wrong， 就这个心脏里面的血流的方式跟正常是不大一样的。对，然后所以我们就会通常是，所以这个是一个通常是第一步我们会发现他可能心脏有问题，因为我们也不可能每个病患进来每一只狗狗都去扫超音波，对啊，或是都去拍 X 光，对，因为就不切实际。对，所以通常第一步最早可以发现心脏问题的，通常就是透过听诊有没有心杂音这件事情。所以大多数有些时候状况是，只要他有什么样的情况，有些异状，用听的是一开始是可以听得出来的。对，我觉得可以说，在狗狗的话，就是你在狗狗的话，通常你听到有心脏杂音，大多数真的都是有一些心脏的问题的。对，然后大部分狗狗的心脏病也都会出现心杂音，因为就是心脏里面有些的扰流。对，但是在这件事情在猫咪就比较讨厌，在猫咪就比较不一定，就是在猫咪有些时候就这么奇特。对，就是心脏有心杂音的话，猫咪有一种叫做生理性的心杂音，就是你可能心跳快一点，它的心脏的这个收缩快一点的时候，它就会造成一些正常的扰流，它就会产生一些心杂音。所以那种就是不是良性的心杂音，对，就不是真的心脏生病，它可能只是一些紧迫啊，或者说其他正常的原因造成的。那在猫的心杂音里面，可能 maybe 五成都是这样子良性的心杂音，那只有一半的心杂音可能是真的有问题的。对，所以在猫咪，但是因为在猫真的很难发现心脏病啊，对，所以通常有心杂音，我们也会是一个点，就建议饲主说要做一下检查，去确定一下。因为你光听你分不出来，难很多啦。在狗大概就是真的是透过听诊，而且甚至在狗狗其实透过听诊心杂音的，我们又可以去分它心杂音的位置
是在左边、右边，然后是在比较上面还是下面，然后再分它的是收缩期的杂音，还是心脏在舒张的时候的杂音，或是连续性的杂音，我们都可以，甚至还可以做一些疾病的区别。就听完，通常有经验的心脏科医师，大概听完整，大概有80%的把握，大概知道是什么病了。哇、对，那后面这些超音波 X 光就是确认你的发现，然后确认它的严重程度跟治疗计划。对，所以其实听诊真的是很重要的第一步。好的，所以按照卢医师你刚刚说法，就是如果有心杂音就有心脏病吗？但是就要分成狗狗跟猫猫来讲。对，两个状况其实不大一样。对，狗狗的话就是蛮高几率的。对，在狗几乎有心杂音就是有心脏病，对，就是一定要做后续的检查，就至少80%以上吧，对，9成5吧。OK， 对对对，通常就几率极高，极高。然后但是在猫咪就不一定了，不一定。对，然后就是就算有的话，那还会有50-50的，对50-50的几率，一半有可能它是良性的心杂音，然后一半它可能是真的有问题的心杂音。哦，那这样子的话，也就是说，那另外那一半没有心杂音的话，它就是没有心脏病了吗？反过来讲，我觉得又是另外一回事。刚刚我们讲是说有心杂音就有心脏病，现在是讲那没有心杂音就没有心脏病吗？在猫咪的话，跟狗也是，我觉得比例上也是不大一样啦。在狗，我觉得大概也真的是9成以上的机会，如果你没有听到心杂音，基本上就可以排除心脏病了。对，但是还是有很少数的几个。对，也许我们等一下可以来聊一聊，就是在狗狗特别没有心杂音的心脏病。对，所以就是像在心传，有些时候我们在做住院师训练，我们在看诊的时候，即使它没有心脏的杂音，我们也不一定会排除心脏病，就因为通常会来看我们的诊，都是因为有些症状嘛，不舒服的症状，可能要出现心衰竭的症状，可能有腹水啊、胸积水啊，然后或者昏倒啊这些的症状。那确实有一些没有心杂音的心脏病也会造成这些症状，当然就是比较冷门一点的啦。对，我们等一下可以来聊一聊。那在猫咪的话，没有心杂音是不是就没有心脏病？其实真的也是不一定，这个是很讨厌的，因为有些统计就是说，在猫咪有心脏病的猫，可能也大概是只有一半有心杂音，甚至是更少，甚至只有3成是有心杂音的。所以确实有一部分的猫，一半或甚至是到7成的心脏病的猫，它是没有心杂音的。对，那这个也是会来自于说，因为猫咪最常见的心脏病是所谓的肥厚性心脏病，它是心肌的肥厚，所以它正常来讲，它不会造成这些血液扰流的影响，它只是肌肉变得很厚、很肥大，但是它的血流是正常的流向，只有在少数到比较严重的时候，可能它会造成一些主动脉那边的血流有些变得比较快。对，导致杂音，但是在初期或是一般的状况，它可能真的就是心肌的肥厚，它不一定会造成心脏杂音。这也就是为什么在猫咪听诊没有像狗狗那么的有准确或者说确定性，对的原因。了解了。那这样子的话，因为我们听诊是第一步嘛，然后接下来就可以有后续的决策方案，然后去执行了。可是如果我们一开始没有听到心杂音的话，那你们怎么去决定你们后面要做什么事情啊？这个就是会，因为我们除了听诊以外，其实通常我们也还会问说有没有一些症状，所以这时候症状就会非常非常重要了。对，他如果有症状，还是有心脏病相关的症状的话，即使我们没有听到心杂音，我们还是会建议要做进一步的检查。那只是说听诊还是有帮助，就是让我们会去专注在那些没有心杂音的心脏病，去检查。对，因为他们有些是需要一些特殊的检查方式，才可以把它问题找出来。所以我觉得症状是第一个啦，就是它有没有伴随着一些心脏衰竭的症状。对，像是可能喘啊、咳嗽、呼吸困难，然后昏倒，对，然后或者什么突然眼神呆滞这些的，这些都是可能跟心脏病有关的一些的症状。那我们即使没有听到心杂音，我们也还是会进一步的去确认。但是如果它是一只完全没有症状、很健康，它只是想要来做健康检查的狗狗，然后我们如果或是它在狗狗的话，它很健康，完全没症状，然后没有听到心杂音，基本上我觉得它有心脏的机会就很低很低啦。
除非是事主很坚持说我一定要做超音波检查，对对对，那我当然还是会帮你做。但是如果是我的话，我觉得那就不一定是必要的，对。所以症状是一个很关键的，我们在判断有没有需要后续检查，然后跟搭配这个心杂音的发现来看。然后另外一个我觉得还有就是年龄啊，年龄也很重要，因为通常年轻的在狗狗、猫咪都是就是年轻的动物，心脏病的机会都比较相对的是比较低的，对，除非比较常见在1岁以前，如果有比较我们就诊，我们会特别注意有没有先天性的心脏病，那个我们会就是听诊或者说检查会比较几率比较会比较敏感，会比较希望可以做完整检查。但是如果他可能是3、4岁、5、6岁这种壮年期，然后也都没有症状，然后他很年轻，然后在狗若没有听到心杂音，其实基本上他有心脏病的机会确实也是比较低的，不一定说一定要往后做这个检查。对，但是当然如果是一只老狗，就是可能10岁以上的马尔济斯小型犬，那医生就我们的研究就知道，它可能有7、8成都有心脏病，即使没有听到心杂音，我们也会建议那可以去做一下超音波检查，去确定有没有一些已经开始发生的瓣膜的病变或者退化。对，然后也许也可以为之后的检查做一个基础，去做一个比较，对，知道一下现在的状况。所以年轻的狗跟老年的动物，我们觉得也是一个差别，就是取决于会决定说我们听到这个杂音，它可能是有问题或没问题，或者说没听到杂音，我们还需不需要做检查？对，那在猫咪其实也是，猫咪统计上来讲也是年纪大的猫发生心脏病的机会是比较高的，所以之前就有些的研究告诉我们说，如果你在年轻的猫没有听到心杂音，大部分的时候是可以排除心脏病的，就是在可能4、5岁以前。但是在老猫就不一定了，就是10岁以上的猫，你没有听到心杂音，它其实还是有可能有心脏病。对，所以通常我们除了听诊的结果以外，就是会依照症状跟它的有没有症状，跟它的现在的年龄，跟它可能这个品种它常见的疾病，对，是那种退化老年性的疾病，还是一些先天性的心脏病，我们来区别说跟这个听诊的结果来搭配，来一起决定说，那他今天还需不需要做后面的检查？对，明白了。好，这也是有的时候我在柜台的时候有小疑问。有时候他可能是第一次来的门诊，然后我们最后要在批假的时候，然后一打开，怎么做 X 光？怎么挂号费？结束。他不是要来做心脏检查吗？对，然后就结束了。那想说，那到底你们判断依据什么？然后有时候我们就来问你们说，请问一下那个某某医师，你的批假那个账单确定了吗？是不是忘了批？对，你是不是有少了什么东西？这样。OK， 所以那时候我们自己会有这样的疑问。对，所以就是我们会评估啦，就是像有些他可能真的是年轻的狗，然后没有听到心杂音，然后。好，我们进一步，下一步可能也不会直接做超音波，真的要确定可能会拍给 X 光，然后就 X 光看心脏的轮廓也都非常的正常，所以其实真的就没有必要去往后做到超音波来确认这件事情，可能我们就已经有，就可能听完心音，可能你有8成的把握，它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的，然后照完 X 光，你这个把握度又拉到9成5。那我们今天当然超音波会100%确认，但是我们就需要100%嘛，对，但是你花的那个钱可能是你前面这些检查的好几倍，4、5倍的钱，然后去增加你那5% 的确认率，对，没错。那当然有些爸爸妈妈很希望100%的确认，那当然我们也是很乐意帮他检查的，当然没有问题。但是我就会跟他，像我的话，我都会跟他们讨论，就是说做我们觉得现在需要或是必要的检查，对吧？所以有些时候才会是说，为什么拍了一个 X 光？就够，因为觉得我那时候可能就是医生判断，就那样其实就可以足够判断他当下的状况，对啊。当然，如果 X 光是有一些发现，觉得心脏哪边好像大大的凸出来了什么的，那当然我们就一定会建议要做超音波检查去确认这件事情，对啊。原来如此，解答我心中的疑问。对，所以有些其实确实我也会被事主问过说，真的不用做超音波吗？对啊，对，然后我可能就会跟他解释一下，然后他真的还是很想要做，我就会帮他做，就我也不会贴刺啊，对，就是我还是可以帮他做，就是确认一下。但是可能那时候像是这个也是很常见，那个我跟我的门诊的那个住院医师跟到这种就是
好像是健检，然后没有太大的问题，然后我们还是要帮事主做超音波的时候，我就说，像我昨天也才遇到一个病例，也是类似的这样的状况。那我觉得我们那个时候，可能你大概已经8、9成知道他没有问题了。那这个超音波我们要怎么样让那个5% 的确定率再提高价值？就是我们要更清楚知道我们这时候要去找什么东西。所以这个时候他没有听到心杂音嘛，然后心脏好像也没有到很大，那做超音波一定就是我们还是有它的价值在，就除了增加你的确认它没心脏病以外，我们还是可以排除很多刚刚有提到的没有心杂音的心脏病，那个就是我们要专注去看的东西。对，那些东西其实都是一些比较罕见的疾病，或者说白话点是可能是比较难一点、难发现的心脏病。对，那既然我觉得事主都愿意给我们机会帮他做超音波，那我们就应该要好好的把这些疾病看过去一遍。了解，对啊，所以脑中要先想好，我们要看什么。所以这时候我通常就会问住院师说，那没有心杂音的心脏病有哪一些？哇，抽考对，抽考临床抽考，对，之前有教过，现在就是随堂考了。对，所以他们有些人可能就说今天这个跟这个诊好像还好，应该不是个心脏很严重的病患，然后就还是被考。有些时候那个时候反而更难，对，有时候比较严重就很直接嘛，就心衰竭治疗，我们就利尿剂、强心药治疗下来。但是有些时候反而看似没什么问题的，那我们要找出问题的时候，那你就必须要大海捞针般的感觉。对，要知道一些比较冷门的答案。那我们就来认识一下好了。今天我们也提到了没有心杂音的心脏病，是真的挺冷门的耶，有一些。对啊，对。那我们最常见的话，大概有哪些呢？对，其实很多种，但是我大概那时候归纳大概10个啦，就是相对常见，它其实也都不是很常见，但是相对常见的，就还有一些，因为先天性心脏病也是千百种嘛，就是他们那个心脏要长得跟正常不一样，有很多种方式，所以如果真的要列，也可以列很多啦。但是我还是有稍微就是整理了一下，就是一些那个相对兽医比较常见，或者我们至少之前我们也有看过的。对，那其实主要还是分，就是一些是后天性的，然后一些是先天性的。对，那像后天性就是说出生以后可能会得的，其实最常见像我们前几集有讲到的心脏肿瘤。对，心脏如果长肿瘤就不一定会有心杂音，因为它不一定会影响到心脏的血流。对，然后再来就是肿瘤会并发的，很有可能会并发的就是心包囊积液。对，因为心包囊积液它就是水积在心脏的外面，压到心脏。那通常这个时候在心脏里面的血流的那个流向方向也不会改变，然后只是被紧缩而已。对，被紧缩，所以那个时候通常不会听到心杂音，甚至严重一点的时候，你连心音都会听不到，因为就是被心脏被包着水吧，所以那个声音会出不来，心脏的声音会出不来。所以其实，在心包囊积液的听诊的一个比较典型的特色，反而是你会听不到心脏的声音，对，就闷闷的，这样子，对，或者我都常会说，就是你听一只小狗，听一只马尔济斯，但是感觉很像在听一只拉布拉多的感觉，哇，就觉得那个心脏离你的探头很远的那种感觉，对，因为大狗的心音通常也会比较闷，比较没那么清楚，因为就是心脏离胸腔比较远一点点，对，所以心包囊积液我觉得也是一个，就是你没有听到心杂音，但有可能是有心脏相关问题的。然后再来的话，就是我们刚刚有提到的，就是一些心脏的肌肉、心肌的疾病。那在猫的话，最常见的就是肥厚性的心肌病，因为它就是心脏肌肉其实结构是正常，但就是肌肉心肌变厚。那在狗狗的最常见的心肌病是叫做扩张型的心肌病。那这个心肌病刚好跟猫是相反，它其实心肌通常会变薄，然后变得扩大，但是基本上它的结构都还是一样。对，它不一定会造成。不是每一个这些心肌病都会造成血液的扰流，当然如果到严重的话也都会啦，肥厚性跟扩张性都会造成一些扰流或是逆流，但是初期或是单纯只有心肌的问题的话，通常是不会有太明显的心脏的杂音。对，这个就是要排除的。对，那再来的话，可能这些都是一些跟先天性心脏病有关的。对，就是这个可能就是比较是我们通常会年轻小猫小狗，那通常这些心脏病都蛮严重的，就是如果真的有的话，通常都一定会有些的症状。对，所以其实我刚刚讲到，就是听诊跟症状的结合是很重要。所以如果这些没有听到心杂音，但是有结合一些心脏的症状，在一些年轻的动物的话，我们就会一定会想到这几个。对，像是很常见，有一些是心房的中隔缺损，就它左心房跟右心房中间的
隔间破了一个洞。对，那因为其实心杂音的大小声其实是取决于就是它这个扰流的流速，或者说它的这个流过这个缺损的压力的差，然后跟它的流速的量，对，就是它的这个洞的大小都会有关系。那心房中隔圈通常它的流速不会很快，所以通常它不会听到明显的心杂音。然后再来另外一个比较再更严重一点点的，就是它可能是中间有心脏中间有一个洞，或是多一个管子。然后在正常的状况下，可能通常都是从左边的心脏流往右边的心脏，因为左边的压力比较大。对。那如果但是一直持续流下去的话，通常那个时候都会听得到心杂音，因为流速很快。但是如果有些时候严重一直流过去，它右边的压力越来越大的时候，其实它的流速就会变慢，甚至有时候会有反流，就从右边又流往左边。那这个时候也不一定会听到心杂音，就是有可能你会原本流速很快，然后压力慢慢平衡之后，就听不到心杂音了。对，所以这个时候也会没有听到心杂音，但是这个时候通常会伴随比较严重的右边心脏的衰竭所以像是可能肚子突然变很大啊、腹水啊这些的症状，然后你没有听到心杂音，在幼年的动物通常也不能够排除心脏的问题，就一定要进去看。对，那现在有一些的状况，其实是我们是可以开始用心导管去做治疗的，就像是有一个也不算常见啦，但是我们一定就是如果遇到这样状况，幼年犬有腹水，我们一定要想到的没有，然后又加上没有心杂音，一定要想到的是一种缺陷叫做三心房，就是它的正常来讲，我们只有左心房跟右心房两个心房，对，然后它的异常就是它在左边或右边，又多分了一个心房出来，然后它就会导致多了一间吗？对，房间多了一间，然后那一间房间的门又很小，所以它的血就会回不来。那最常见在狗狗的话是右边的三心房，所以它的肚子的血就会很难回到心脏，所以就会积腹水。对，那现在这个其实是可以用心导管的方式去把它那个小洞去撑开，去治疗的。对。那这个是一个很典型，如果在小型的狗狗，然后有腹水，然后呼吸困难的症状，但是听不到心杂音，就一定要想到的。而且这个是可以治疗的疾病。对。那在猫的话是比较常是左边的三心房，对，那左边就比较，其实确实讲治疗就比较难，然后猫又很小，对，但是也有可能它就会肺积，因为左边的心脏会造成就是肺积水，所以它会肺积水，然后没有听到心杂音。在幼年的动物，我们通常也会要想到就是左边的三心房。对，那有一些再更复杂一点点的，就是像是有一个叫 Cushing defect， 就是它是心房跟心室中隔都没有，就心脏中间整个破了一个洞，就它的那个隔间都开了，就是心脏心脏中间对，就是那个开放式厨房的这种概念。OK， 就是所有的血流，它有扰流，但是因为它的扰流已经没有固定的方向，它就是全部都混在一起了。哇！然后所以你那个压力就是也没有固定的方向，所以就是你不会听到很明显的杂音。对，但是那个时候通常你就可以想象，如果心脏中间都没有隔间，4个腔室都没有隔间，一定会出很大的问题。所以通常一定也会有症状。对，就是来的时候都有症状，所以就是还是强调刚刚很重要，听诊没有杂音，一定要伴随着症状去评估。如果他的症状还是类似心脏衰竭的症状的话，那一定还是要继续做检查。就要注意很多事情了。对，然后最后一个我觉得可能也是最复杂的，也是马哥最近有问我的，就是叫做法洛特四重畸形。对啊，师傅跟我讲的时候，我想说什么？居然我没有听过的心脏疾病。好，对，听起来就很酷。那什么？那什么科学怪人、科学怪谈？对，法洛特是那个应该是发明的人的之类发现的医生吧？他是在人医也有这个问题。那他主要就是他是四重畸形，就是他有4个变化啦。对，就是他可能有心房中隔缺损、主动脉位移，然后右心室肥厚跟右心的肺动脉的狭窄。对，但主要其实它是一个问题造成，就是他的主动脉长的时候长偏了，就是往前长了，然后也压迫到他肺动脉的生长，所以他肺动脉通常会发育不全，然后主动脉会跨过左心、跨过右心，然后长到有点到右心室的位置。对，所以他有些时候，他最严重的时候是他的肺动脉会完全没有发育，就完全没有血流过去，然后这个时候就真的也不一定会有明显的心杂音。对，所以像是那个之前有一些，我记得他美国那个 Jimmy Kimmel 他的小孩就是儿子出生的时候就是这个状况。哇，对，所以他就要紧急动手术啊，对不对？那个时候可能出生不一定会有这个症状，但是会
通常这个以前在人的发现，他们叫做那个 blue baby syndrome， 就是你生出来小孩就是蓝色的。因为就会缺氧会很严重，因为它的缺氧血会直接打到主动脉里面。哇！对，所以虽然没心杂音，但是会有很严重的症状，所以通常你也会发现。对，那当然这个病如果它的狭窄肺动脉狭窄很严重的话，也会还是听得到心杂音嘛。但是通常我们如果没有心杂音的话，我们也会把这个放到我们的区别诊断里面。对，所以就是这几个都是刚刚讲的这10个，我觉得都是我们兽医师在检查没有心杂音的心脏病的病患应该要想到的可能的要检查的重点跟方向。那当然可以分他的年纪，如果他是年轻的话，我们就会比较偏向刚刚后面讲的几个先天性心脏病要去排除。那他如果是年纪大的，可能会往前面几个肿瘤啊、心包囊记忆啊、心肌病啊去做排除。对，所以就是听诊的结果很重要，但通常也要伴随着你的症状，然后跟你的年龄，然后一起去判断。对，所以在就算没有听到的状态下，但是症状就很明显了嘛。对，就可以去伴随它。然后刚刚路易斯提到这些年纪、品种呢？品种也会品种不一定。品种我觉得在台湾是还好，对，因为台湾的话，我觉得猫没有特定就是因为像在国外的话，缅因猫啊、布偶猫是说比较常会有肥厚性肌病，因为在台湾养的人不多。我们其实我们这边是看到最多常见心脏病的品种，其实也是就是短毛家猫，就是米克斯。对，但是那个不代表说米克斯就比较容易得心脏病啊，有可能只是养的很多，所以我们就比较常看到它们。对，不代表它们就容易得心脏病。对，所以我觉得猫比较没有，但在狗的话，主要还是小型犬吧。小型犬的相关的老年的疾病。那先天性心脏病的话，我们这边最常见，之前有聊过，就是那个 PDA。那个就是会有一个很典型的心杂音，就是它会在心脏比较靠近背侧，会有一个连续型的心杂音。对，就是这种呼呼呼的这个心杂音。那个是真的，你透过听诊基本上就可以确定它有这个心杂音，然后可能就后面的检查就是去确定它的严重程度啊，可不可以做手术啊这些的。但是你要确定这个先天性心脏病，基本上听诊就可以确认了。对，所以通常会建议就是，如果是刚刚带狗狗回家的，不管你带回家的时候是年轻还是年老，通常还是会建议第一次的检查一定要去做一下心脏的听诊的检查。因为真的大部分的心脏病，假设有的话，通常都是会听诊都是可以听得出一些端倪的。对，那如果是有相关症状的话，即使没有听到心杂音，也还是会建议要做完整的检查去做排除。没错。对，那猫咪的话就真的就是比较难。对，我还是会建议要听，因为正常我们通常我们之前的研究就是说，健康的猫咪可能大概中间可能有2%左右，其实是有一些潜在的心脏病。那听诊其实听到有心杂音的时候，这些有心杂音的病患大概会有5%的机会有心脏病。所以听诊虽然没办法确定他有没有心脏病，但是我觉得也会可以筛出一群比较有机会有心脏病的病患。对，所以就是这些这一群有心杂音的病患，他的有心脏病的机会其实是比较高的。对，所以还是值得为了他们去做一下进一步的检查，去确认他的心杂音的来源了。没错。好哦，今天也真的是又再次认识了另外一个世界。对，没有心杂音的心脏病。我觉得蛮好玩的，就是听诊这件事情，我到现在都还是蛮 enjoy 每一次去听不一样的心跳生命的波动。这是真的，没错。对啊，每一个生命的波动，这是真的。对，不过最后也是可以如果是收听的是兽医师的话，我觉得这个听诊真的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个技能啦。但是需要花一些时间去练习的。对，所以而且很重要，就是要听正常的。如果听正常的，你听到异常的时候，你才会有 sense。也是。对，所以虽然有些医生可能就是觉得他自己不是那么会听，所以就慢慢的越来越少听。那其实越来越少听，你的经验的累积就会减缓。对，所以我还是会建议，不管就是你目前的学习或者是实力怎么样，就是多听就对了。那当然，如果你的同间医院或是有其他比你在旁边有一些更有经验的医生可以去帮你 double check 去confirm的话，我觉得是更好。对，就是你可以透过对你的比你有经验的学长姐，然后来带着你听，然后去确认你的听诊的
finding。然后因为我觉得听诊还是一个很重要，虽然它是一个很老派的工具，但是基本上我们很少人会因为听诊要跟饲主额外收费，所以基本上他只要愿意挂号进来，你都可以做这个检查，你都可以透过听诊去帮助这个病患。所以我觉得还是鼓励大家，因为现在那个心脏科大家都很喜欢扫超音波，觉得比较酷。但是这不是只有在台湾，在全世界都是一样，大家都觉得说我有超音波了，干嘛还要听诊？对，不需要听了，对，直接看就好了。甚至现在超音波越做越小，有一些那种做得像一支笔一样的，就是可以快速就扫，就是一进来就直接就扫了。那还要不要听诊？对，那我觉得还是有差别，因为超音波你再怎么快，再怎么扫，你都一定还是要跟饲主收费。那不一定每个人都有这样的预算，或者说也不一定，我觉得每个收费都是绝对必要。但是你可以透过听诊做一个最初步的区分，而且有些时候也是最急诊的时候也是啊，你不一定有机会时间帮他做超音波，你就是快速的用听诊，你就要做出治疗的决定跟判断，对，也是有些时候会需要这样。对，所以我觉得还是鼓励大家不要挂在你脖子上的听诊器，绝对不是只是好看的，它是很有用的一个初步的检查工具。我们确实有很多的病患都是因为被听到心杂音才转诊过来的。对，你会很收到说为什么会来，就是因为我们的医生听到了心杂音，所以建议改进的。真的这是很重要的第一步。对，刘医师说没错，就是在柜台有时候我们真的蛮常接到，就是我的医生说他有听到他有心杂音，就建议我们来做检查。这个整个诊断的关键就是在那个第一个听到心杂音的医生。对，我们后面只是 follow 他的建议而已。所以对，没错，第一个有发现心杂音真的是很重要。对啊，而且很多真的是疾病是我们真的早期发现，可以早期的介入。对，就不用等到都是喘得半死，然后或是昏倒了才进来。真的没错。好哦，今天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没有心杂音的世界，但是它也是有很多很 tricky 或者是很神秘的地方，让大家认识一下。对，我也顺便认识了一下，真的很有趣。好哦，那希望大家还喜欢今天的节目咯。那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订阅动医院339号 Podcast 频道，点赞我们的脸书粉丝团及追踪我们的 IG。如果对于今天的节目内容和其他的问题，欢迎透过5星评价留言或填写资讯栏里的 QR 连结与我们联系。如果想要获得更多的医疗资讯或观看影片版本的节目，请上心传动物院官网及订阅心传动物院 YouTube 频道。那我们就下集见咯，拜拜，拜拜。